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坦克RC，我是坦克。那今天我要来修我这台伟力的 A969，因为它不幸的上次在比赛被我超挂了。那刚好借由这次机会，就是因为我相信伟力的车子应该是非常多的新手第一次接触的车子。那有些人想说，我想要改无刷或者改什么之类的。那为什么有些人会说，如果你要改的话，你就要全部一起改掉？整组都要改掉，然后刚好就是借由这次机会也顺便分享一下，然后帮新手解答。对，好，那这是我要修什么呢？我要修伟力的电变。那其实应该很多人都知道，伟力的电变其实不怎么耐操。我已经坏了3-4颗有了，我已经坏了3-4颗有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那么的不耐操。这次我买的是伟力 B 版的电变，然后我还是分不出差别，因为我觉得它好像只有他在说它的接头这个地方是用提插，不过其他的应该是大同小异吧。对，那就是另外一点就是这是2.4G 的天线嘛，对不对？那这一段千万要好好保护它，不能让它断掉。如果断掉的话，车子遥控距离变非常短，而且超级容易 no 控的。我知道新手就是可能需要稍微注意一下。那要开始上工吗？那今天换的就是这个唯一的电变，就先把它打出来吧。好了，起来了，然后把马达线拔掉。那很多人都会怕说什么我马达线接错会不会烧掉之类，那其实不会，因为马达你接正或接负，它只是影响它的转的方向而已，所以你其实不用怕烧断子，什么会烧坏之类的，其实不用怕的。那如果发现比如说你车子修完了，你发现奇怪为什么你前进，车子反而往后退？那其实简单，你只要把这条线，它的正负就把它对调就好，那车子就会正常了。这就是手表的电变。那为什么说伟力的东西改了就要全改了？因为它这边它是属于用这种特殊这种无条线的设计。那一般的伺服机是使用这种，这应该叫杜邦头嘛？我其实不确定，就是这样，三个 pin 的这个，然后又再加上说，我的电变呢，在这边，它不是像我们普通的、一般常见的一些电变啊，它是使用这种，也是这种杜邦头。对，希望我没有讲错了，反正就是这种头的设计。所以相对于伟力，其实它如果你要改的话，你就是要全部改，包括连你的遥控器的接收那些都要全部都改掉。因为伟力这个电变就是属于2合1的那一种，就是它的电变跟接收做在一起的，就是绑死的。好，那我们就直接把它装上去了吧。好，就这一下子完成了，然后接下来就是要做一下通电测试。
就是来检查一下，说车子是不是功能都正常，车是又复活了。对，那就是建议各位就是养成一个习惯，就是先开控，再去开车子，就是这样，避免说你如果先开车子的电话，它可能没有接触到讯号，它有可能有机会会爆冲。对，那就是避免这回就像可以养成这个习惯。对，好，现在转向正常，我是在油门。对，它那是很明显就是我按前进，你看哦，我按前进。就车子就是往后跑，那就很简单，就是把这2条马达线对调，看当掉了，好，我车就修好了，应该花不到10分钟吧。以上就是我修这台维力的一个影片的过程，那希望有帮助到一些人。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欢迎订阅分享。那如果你想要看到我更多的影片的话，欢迎按订阅，这边。这样我在发影片第一时间你就会收到讯息。那一样，如果你有任何问题的话，下面留言，那我用最快的时间尽我所能回复你。那但讲到留言，就是前几天吧，有一个巴西人嘛，他在我频道留言，葡萄牙文，然后我看到我怎么傻，我看不懂啊，然后用Google翻译，那也是一个蛮好玩的经验啊，对，就是认识各国的人，即使是聊个1-2句，我觉得也算是交个朋友嘛，其实也不太坏。那一样，如果你有什么建议拍的题材之类的，那你也可以在那边留言，那我可以的话，我就尽量拍，对，希望帮助更多人。好，那影片结束了，我是坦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